叫做河间。河中河间是什么？皇帝要到河道里面去视察到底挖了什么深，你哪知道下面的人说我挖好了，真的假的？随他说，对不对？挖下面大泥巴，大家有没有经过？挖那个水沟就好了，是不是很难挖？又臭又不好挖，是不是一定偷工减料？所以呢，哎，以前定皇帝要下去视察的时候，要到河道、河中、河间视察，对不对？哎，这是真的啊！谁看过乾隆啊？各位看那个清史稿的时候，真的乾隆真的到黄河河道里面去视察，还杀了不少人啊，偷懒啊，就斩人啊。好，那到这个时候，最后的时候，他在天蝎的后面的时候，有一个叫做傅说，有一颗星叫傅说，你们先听一听。说应该是说看傅说，有个星叫傅说，傅说什么？大家什么时候读过？傅说这两个字。傅说，板竹。对。还有板竹，傅说是什么？他发明的说，我怎么组合你？他是板竹。所以说以前的时候，所有星官里面有古人的名称就是这一颗，要干嘛用？皇帝要告诉我说，所有黄河河道的两旁的堤防有没有什么破洞，对不对？上次不是台北市还发生那个台风天来了啊，有个地方河堤还没围起来啊，这种笑话啊，对啊。所以说他会避免这种从堤防有破洞，所以定的赴约时间出来的时候，所有的河堤官员都要报你现管辖区域的河堤有没有漏洞，这叫赴约。赴约之后呢，真的河堤黄河水量大的时候，再什么救灾，对，碾道怎么去救？然后碾道是救灾，那再来怎么撤退？河谷三星，先是要河水涨的时候真的不行了，要开始撤，所以开始河谷三星嘛，撤退。河谷三星。那真的发生灾难的时候，像八八风灾的时候，是不是有伤亡？是不是要派赶快去救灾？所以就有碾道。碾道之后呢，是不是有灾后？灾后是不是要重建？怎么做？这时候就是什么？那个什么？卑斯理？不是，那个叫做先王中的那个叫得到。不是那个。啊，先王啊。先王那个很会驾车的那个叫谁？那是先后在，王良。先后是做的。哦不，赵富了。啊。赵富，妈，王健，就是赵富八。八魁，王健，我这个我下次再跟你讲。赵富八魁就是。这个东西就是你安置这些灾，你要做哪些工作的话，这个上面就会有一个成语，用造福这个东西。那是不是大水淹的时候，是不是很多人无家可归就开始要什么盖屋？盖屋，盖房子盖屋。什么时候开始要盖屋？你不能等到寒流来的时候才开始盖，是不是太慢了？所以就会有盖屋。我在讲这些东西都有这。五星官都有这些星官名称，一个一个盖下去，好、哦，这叫盖屋。盖屋是不是安置这些？好、哦，从水府开始，一直到盖屋，这些都是跟中国在治水。治水之后，即使没办法治水，在防水灾，即使水在造成灾难，怎么救灾？最后怎么安置这些民？从头到尾都有一系列的记录在这边。古天王都在记录，这星官都有在，那各位可以一个一个去看，它的时间点切换的时候都很准，都很好玩。它是一个非常有名的，人家说得天书者得天下，对，你知道什么时候安置什么人？你看那个黄河大泛滥的话，如果没有像元朝为什么会灭亡？黄河大泛滥嘛，元朝很强啊，对，黄河大泛滥之后就明月四起嘛，所以明朝就得到嘛，对不对？朱元璋是不是就起来？陈友谅就起来嘛，对不对？
啊，所以怎么样治理黄河，在中国五天王它有一系列的东西。那另外一个，刚刚今天讲到的天机，然后就是跟军事有关的一系列。好，今天讲到这边，讲太多了。这些东西，事实上你们虽然真的像大陆他们也很想知道这些。对啊，航天局他们那个欧阳志远像他们来啊，我们就有一次就帮他们上啊，上完说那些航天局的一些人都这样子回去翻啊，哎。